伫昨中昼，台北市一架县级干线公车准备要入站的时，凶凶去弄到边仔停车卡，搁弄入去伫路边的火锅店，造成2个人受伤。司机讲伊无食酒，伊讲伊是身体无爽快。即马台北市政府已经罚业者3万块，嘛要求业者爱提出检讨报告。歹啊！一个查某人下手要坐公车，司机入开煞愈开愈偏去，对人直直冲去，众人赶紧走，大力冲来，画面一下就乌去了。我听到的时候就碰进来了，对，然后就听到哀嚎声，就有人受伤。然后我往前要去牵摩托车的时候，公车就直接撞倒摩托车，然后摩托车就横扫到我身上，我就被撞倒。一个人扛乌托邦的倒脚跌着伤，一个人互落落的物件撞到，2个所在受伤。这条囡仔互车弄着送病院，伤者家属到现场，真生气，一直咧骂。我一间厝好好咧，你甲我弄安尼哦，对无？后摆修理出侪钱啊，佫唔知会用啊袂。转来案发所在，伫台北市中埔南路县级干线公车20中昼12点外，雄冲开到徛过停车卡，徛过头前，路甲密密麻麻，加在车顶乘客无受伤。零星驾驶，他酒测值是0，所以排除酒驾行驶。车上乘客5、6人，没有人受伤。是不小心的吗？还是发生什么事情？对着记者伫咧问拢无回答。40外岁姓林的司机，年资4年外，19休假，20去上班，5点外钟啊，哪会造成事故咧？伊讲是身体无爽快，熊刷乌暗痕，刷头前都拢乌去，看无咯。为什么那个身体会突然有这个状况？这个我还要进一步了解。那我们公司都有定期做健康检查，伤者的部分还有那个房屋复原的部分，这个我讲过，我们公司会负全责啦。对着熊发生的事故，公车业者一直系失礼，答应负担这个医疗费，赔偿营业损失这费用。台北市公文处是罚业者3万块，经过监管处评估，这个件无结果安全，另外又甲公车拖走。原来这个事故原因也等待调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